式面食、酥油皮、高浆皮类的苏式豆沙月饼，还有核桃酥。好，我现在先来示范苏式豆沙月饼。它的油皮的打法。首先呢，它的材料有水，还有猪油跟糖粉跟中筋面粉。中筋面粉跟糖粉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可以把它称在一起，然后一定要先过筛。有加到糖粉的材料，我们一定要过筛，要不然它会结块，会打不开。好，我们过筛的时候，你可以用手这样稍微的压一下，它帮助那个糖粉的颗粒，把它弄散。这个到最后糖粉有结粒的，它已经有粗粗的颗粒，这个我们就不要了，就不要，可以把它倒在旁边的盆子里面。好，来这个部分我们过筛完以后，先倒进去我们的搅拌缸里面，小的搅拌缸。好，这盆子先不要洗哦，因为待会我们打好的油皮还要放在盆子里面松弛。好，再来猪油跟水我们一起加进去。好，猪油。我们可以拿一个软刮板来把它刮一下。刮板把粘在那个盆子旁边的刮干净，免得水泡太多。好，再来水一起加进去。好，然后我们用小的搅拌缸，用小的桨状的搅拌器来打。然后这个搅拌机这边要装的话，它这个有3个点，我们一定要扣到它才会安全哦。好，用桨状的搅拌器，我们一开始，有干粉的部分，我们一定要先用1档，先用1档，稍微打到它面粉，都已经有跟油跟水有混到了，我们再改2档。好，改档之前我们一定要先，一定要先关掉，把电源先关掉，再来改档，改打2档。2档我们把它打到成团，酥油皮类的油皮的部分，我们把它打到成团就可以哦，不要打到太过头了。好，这当中如果它有粘在我们的搅拌缸的旁边，我们就先把它关掉，来刮缸一下。好，记得要关掉的时候一定要，要刮缸一定要先把电源关掉，然后用我们的这个可以弯的这个刮板，把旁边稍微刮一下，好，让它粘在旁边的那些面团打不到的，稍微给它刮一下，好，刮到整个我们的搅拌缸下面来。好，再把防护网关起来，再继续，把它打到成团就可以。好，这个部分呢，我们不能打到太久。酥油皮类的东西，它要有一个疏松的口感。打到太久会猪油，等一下不好操作。好，已经没有干粉状的状态就大致上就可以了，我们就可以拿起来让它松弛。好，关掉。好，等停了，我们防护网打开。好，我们拿到桌面上这边来。好，这是我们刚打的油皮的部分。好，来这边我们刚刚的这个盆子，刚我讲的那个面粉的盆子，我们先不要洗，就是要放着让它松弛。好，我们的油皮，我们把它稍微整形一下。好，就放在我们刚刚装面粉的盆子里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刚刚还有一个装这
个还没过筛的粉的这个盆子，好，我们可以用这个盆子盖起来，好，让它松弛。好，记得油皮在松弛的时候，一定好要用盆子给它盖起来，或是用塑胶袋盖起来。好，再来我们来做油酥的部分哦。好，酥油皮类它的皮就是有两种，一个油皮，一个油酥，这两个组合起来，好，它才会有那种有层次的那个口感。好，油酥的部分哈，我们直接用手直接用打蛋盆，然后用刮板用手拌就可以。所以它的部分，它的材料有低筋面粉跟猪油这两种而已。好，我们低筋面粉直接称在打蛋盆，再来猪油，好，直接倒进来。好，一样哦，用这个刮板稍微好把它刮干净。好，这部分我们用刮板这样轻轻的拌就可以。好，一开始在拌的时候，记住不能用手下去，我们用刮板，因为我们的手有温度。好，手的温度你如果一直用手抓的话，它会把猪油更快的溶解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油酥就会变得很黏很黏。好，我们用刮板这样轻轻的拌就可以了。好，拌到成团就可以哦。好，拌到你看到没有干粉就可以了。好，它快好了哦。好，如果天气很热的时候猪油它会很快溶解，很快溶解的话，它的油酥就会变得比较黏。好，比较黏的部分好像今天因为猪油天气热的关系，它很快就溶解了。好，变一体状的话，你拌出来的油酥就会比较黏。像这样，今天这个比较黏，我们可以再加一点点粉进去。好，再加一点点低筋面粉。好，所以同学如果在操作的时候，如果猪油它已经有溶解的状态，建议要先拿进去冰箱再冰一下。好，猪油溶解了就在冰箱冰一下，或是你拌起来，它有点太黏的话，你也可以先把它整个拿进去冰箱冰。好，等一下要操作要包的时候，它才不会那么的粘手。好，像这样子的状态，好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一样哦，也要用盆子给它盖起来，好让它松弛。好，我们油酥的部分怎么样？好，盆子盖起来。好，这两个，一个油皮，一个油酥。好，它现在在松弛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可以来继续做我们的核桃酥的部分。好，核桃酥它是属于我们中式面食里面的高浆皮的产品。好，它是属于高浆皮的产品。好，我们现在要来示范核桃酥的打法。好，核桃酥它的材料里面有猪油，还有绵白糖、赤砂糖，